这个呢是桌面型的显微镜，而且它很棒的是它可以手持，可以放在桌面。大家看一下，它有这个显微镜本人，还有这个桌台，还有我们的充电线跟传输线，还有这个背带。所以呢，你可以直接背着它出门。像我小时候啊，在生物实验室不是会有薄片什么的吗？它也有薄片系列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打开你看里面。你要的所有的这个贴纸也有，你的载玻片、玻片都有嘛，镊子啊、滴管啊、培养皿，通通都有，组装非常简单。这个呢，直接把它扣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把它放进去，扣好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可以往上转，就跟我们以前小时候那种显微镜是一样的。这边可以压着载玻片跟玻片，然后这个呢，可以打开，然后它是有这个灯的。亮度，然后呢，还有其他的红色的、绿色啊、蓝色，这些都有，它是可以这样转的，可以这样转的。这是一个是这个开机，你可以去选择的选项，可以支援拍照跟录影，直接就可以给大家看整个的生物的画面，或整个的这个细菌啊，什么一些生物啊，都可以放在上，然后直接看。跟大家说，这个可以拿下来嘛，然后它很放心，它这边的是有个空间在。所以我现在如果抓到昆虫，可以直接盖上去，它是有空间可以活动，它不会死掉的。然后呢，